不可爱的妹妹。大家好，我是诺尼，我就读某某国小二年级，我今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某某，我今年七岁。他是我哥哥，哥哥就读二年级，我就读一年级，我们都读某某国小。哥哥的教室就在我教室的隔壁，而且我们也住在同一个房间里面。我跟哥哥的感情嘿超级好的哟。哥哥哥哥，上课了，赶快走吧。她就是我妹妹啦，还有我今年八岁。走啦走啦，哥哥。恭喜二年一班黄若妮同学获得画画比赛第一名。美伦，美伦，我哥哥画画比赛得了第一名，第一名哎！哇，你哥哥好厉害哦！那是当然的，我哥哥都很努力的画画，怎么不会得第一名呢？哇，好羡慕你哦，哥哥哦。我跟我哥哥感情超级好的呀。怎么这么好啊？妹妹好讨厌哦，真不可爱，我才不想要妹妹呢。嗯，哥哥，哥哥，你好厉害哦，你画画比赛得了第一名哎。哥哥，你好棒哦，你第一名，第一名，超级棒，真是棒，你好棒，你超级棒，你世界棒，你无敌棒，你宇宙棒。你一定是要来跟妹妹分享这个好消息的，对不对？才不是嘞，我是要去操场练跳绳啦。哥哥，我走了，拜拜。哥哥，哥哥，我也要一起去。萌萌，我也可以一起去吗？当然可以啊，我哥哥最大方了，他最喜欢我在他的旁边。我才不喜欢呢。走吧，走吧。赶快去，赶快去，走了，走了。哥哥好厉害哦！真的，你哥哥好强哦，超级强，宇宙强，世界强，无敌强，哇！而且会花式跳绳呢，会花式，他还会蛙式、自由式跟雅式哦，好多式哦，我好羡慕你有一个这么厉害的哥哥哦。对呀，上课了，上课了，赶快去上课吧。好好好，哥哥上课了哦。为什么我有一个啰里吧嗦又爱跟屁虫的妹妹啊？为什么阿炮的弟弟这么乖巧呢？圆圆的弟弟还没有长大，还不会说话，而且他好可爱哦。君君的姐姐好漂亮哦，而且君君也不是跟屁虫。为什么我的妹妹就是这么不可爱呢？叮咚，欢迎光临。乐乐，你怎么在这里呀？我来这边打工上班啦。你呢？妹妹，我在写功课，你安静一点啦。哥哥，哥哥，来陪我玩玩具嘛。你不要吵啦。哥哥，我跟你说哦，今天呢，美伦呢，他拿一个布丁，他没有打开来，但是布丁就掉到地上了，你不觉得很好笑吗？对对，哥哥，大家都说我今天的发型很好看哦。妹妹，真的很讨厌哎，一点都不可爱。哥。哥，隔天早上，妹妹生病了。哥哥一早到学校，没有妹妹在身旁，他很开心的大步大步的走进学校，经过穿堂，左看右看，没有发现妹妹，非常的高兴。
到操场跳绳，一直跳，一直跳，一直跳，也没有人吵。不过呢，今天没有啰里吧嗦的跟屁虫妹妹跟着我，好开心哦。可是从刚刚开始就觉得哪里怪怪。哥哥，是不是觉得没有妹妹在身边很开心呢？对啊，可是总觉得怪怪的。那你是不是觉得没有妹妹吵吵闹闹的，觉得怪怪的呢？才不会觉得怪怪的。哦，真的吗？真的。好像有妹妹的声音比较习惯。那妹妹可不可爱呢？没有妹妹在后面当跟屁虫，好不习惯哦。其实妹妹挺可爱的哦。所以呢？我知道了啦，好婆婆，我不应该对妹妹生气的，对不起。不应该对你乱发脾气的。哎呦，哥哥，没关系啦。你们看，我的妹妹就是这么可爱。妹妹，有你当跟屁虫，这样才开心啊。那从今以后，我会当哥哥的跟屁虫一辈子。没有啦。哥哥，哥哥，念故事给我听好不好？这本吗？可是这本上次念过了。再听一次嘛。好啦好啦。在很久很久以前。哥哥，是多久啊？就是一年两年。哇，他说在好多年以前。在好多年以前啊，有一个住在森林里面的。哥哥，森林是我们家附近的森林吗？我想这个森林应该比那个森林还要大很多。哦，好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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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这个森林里面啊，有一个小木屋哦。这个小木屋啊，它是黑色的。哥哥哥哥，是跟我头发一样黑的黑色吗？而且你的头发比他的黑还好看哦。真的啊，谢谢哥哥。小力一点。好啦好啦，谢谢哥哥。爱生气的喷火龙。奇朵是一只蚊子。是一只会传染喷火病的蚊子，只要被它叮到的就会喷火。一二三四打蚊子，四三二一打蚊子，打不到蚊子真生气，小小蚊子真淘气，嘿嘿嘿嘿，我呢就是一只蚊子。只要被我叮到的，他就会得到了喷火病。谁爱生气，我就会叮他。呼呼。作业太多了，不想写了，先睡觉好了。哇，有一只爱生气的恐龙哎，我要来吃饭了。呼呼。丹索是一只恐龙，是一只爱生气的恐龙。只要事情让它不开心，它就会生气哦。一二三四，打蚊子。四三二一，打蚊子。打不到蚊子，真生气。好生气。小小蚊子。真淘气，好淘气，好痒，拽抓，好痒，拽抓，上面，下面，这边，那边，小蚊子最爱跑来跑去，擦一擦要睡觉去。我怎么可能让你好好的睡觉呢？看我的，哎呦，
事情变得不一样了。丹索被订了一个好大的包，而且当他一生气就会喷出火来，这对一只爱生气的恐龙来说是多么不方便的事情啊。抖抖这么大一个包，太生气了、怎么会这样啊？一定是火气太大了，刷一刷牙应该就没事了。刷牙刷牙刷刷牙，上面说我的这个包怎么肿得这么大这么丑啊，太生气了、怎么又喷火了、一定是太饿了，吃早餐应该就没事了。哎呀，吃早餐就没事了。妈咪，为什么早餐没有我最爱的热狗？怎么啦，宝贝？妈咪哦，我脸上肿了好大一个包，然后我就会喷火了。你呀、一定是被会传染喷火病的蚊子给叮到咯。那我要怎么办啊，妈咪？只要不生气，就不会喷火啦。生气？我哪有生气？我哪有生气呀、宝贝乖，你先去写作业好吗？哦，好啦。丹索听妈妈的话，乖乖的去写功课。可是，他真的不再发脾气了吗？哪一种肉最好吃？谁知道啦？好哟！不写了，不写了啦！每题都这么难，来玩游戏好了，玩游戏就不会生气了。剪刀石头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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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怎么都是剪刀？妈咪，我不要变喷火龙啦！宝贝，妈咪教你一个魔法，让生气都走光光，好不好？是什么魔法呀？我们来煮生气魔法汤。那要怎么煮呢？首先，你先想看看你是为了什么事情生气，然后挑一个水果或是蔬菜丢到汤里面去。想一想为了什么事情生气？被蚊子叮，生气；写功课也生气。早餐没有热狗更生气，生气！哇，有这么多生气啊！没问题。妈妈打开了火炉，搅拌着生气魔法汤。不一会儿的，咕噜咕噜的蒸汽冒了上来。哇，生气都跑光光了耶！感觉好好喝哦，妈咪。来，喝一碗生气魔法汤。好，哇，好好喝哦，妈咪！而且你看，你刚刚被蚊子叮的地方也不见咯。真的，妈咪，魔法汤好厉害，我要变帅了！真的，那以后不可以再有这么多的生气咯。妈咪，我以后再也不会乱生气了。丹索不再生气了，神奇魔法汤真是厉害呢。爱生气真的会让好事情跑光哦，不生气才会有好事情发生。一张椅子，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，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，哎呦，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。我是一张椅子的一半。我也是一张椅子的一半。我们合在一起就是一张椅子。耶！好累哦。女主人回来了，赶快回到位置上。不是那里，是这里。一张椅子。一整天，这
真的好辛苦哦。回到家看到我最喜欢的椅子，心情就觉得好好哦。我要来去我最喜欢的椅子上面休息一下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哼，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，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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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时间久了，我们变脏了，变旧了，没力气了，事情就不一样了。好累哦。主人回来了。回来位置上去。不是那边，这边。一张椅子。工作了一整天，真的好辛苦哦。回到家又看到那张又脏又旧的椅子，心情啊就更不好了。啊，算了算了算了，还是来去椅子上休息一下吧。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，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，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呀，一比一比呀。好痛！又脏又旧的东西，我才不想要呢！哼，主人，不要把我丢掉！好好工作的主人，对啊，主人。哎，脏！这种又脏又旧的东西，我才不喜欢呢！怎么办？我们失业了。对呀，那里有一个人呢。一张椅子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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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张椅子好可爱啊，长得奇形怪状的。我要把它带回家。我们有工作了，太好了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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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人生是把脏脏旧旧的椅子整理之后，发现椅子还是很棒的哟。公告成，叮！哎呀，好累啊！我来椅子上休息一下，嘿嘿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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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哦，这张椅子啊，真是舒服又有趣呢。
你看，你看，我们的新主人对我们真好，而且会把我们弄得干干净净的。他好爱护我们哦，而且他会一直爱着我们。嗯。椅子找到了新的主人，而原本的女主人呢，把椅子丢掉之后，好像有点想念椅子哦。嫌弃他，丢掉他的。哇，这张椅子啊，真是神奇呢，还会帮我按摩，哈哈哈哈，太棒了！哈哈哈哈，东西旧了还是很棒的呢，整理一下依然实用，每一样物品都会对主人有特别的感情哦。金银斧头。认真工作，努力努力，一点一滴累积累积，嘿吼嘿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个砍柴的工人，每天都会认真的上山去砍柴。你们看，这个就是我每天赖以为生的工具喽。不过啊，它虽然看起来旧旧的，可是我的心肝宝贝呢。好了好了，不跟你们多说了，我要继续工作喽。嘿吼嘿吼，认真工作，努力努力，一点一滴累积累积，嘿吼嘿吼。哇，今天天气真好，风景也好美哦，我要开始工作了。我砍砍砍，嘿嘿嘿，大树快点倒下来，砍砍砍，嘿嘿嘿，大树快点倒下来，我砍砍砍，嘿嘿嘿，大树，哎呦喂啊，我的斧头，哎呦，掉到河里了，怎么办啦？没有了斧头，我就不能继续工作了，小哭哭。伤心啊！我不是彤彤，我是酱。酱，我是说，你怎么哭得这么伤心啊？河神，我的斧头掉到河里了，我不会游泳，我拿不到我的斧头，小哭哭。原来是酱啊！你先别难过，我来帮你找找。你的斧头是这一把吗？哦，不是不是，我的斧头啊，没有这么漂亮。哦，你等等。你的斧头是这一把吗？哦，也不是也不是，我的没有这么干净。哦，那你等等哦。那你的斧头是这一把吗？哦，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一把，那才是我的斧头。酱，你非常的诚实，我决定我要把金斧头、银斧头全部都送给你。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咯。哦，哇，河神真的是人太好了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。啊，天哪，这么好的事情，我得赶快回去告诉我的太太。太好了。嘿嘿嘿嘿吼，嘿嘿嘿嘿吼，我不想工作，懒惰懒惰，一点一滴贪心贪心，嘿嘿嘿嘿。这个诚实的工人在回家的途中遇见了另外一位工人，他把事情都与他分享。哎，酱酱酱，你怎么有这么多斧头啊？哦，我告诉你哦，因为酱，所以酱。然后酱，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啊。嗯，哎，酱酱酱，那你告诉我在哪里呀？
哦，就在那里啊。原来在那里啊，谢谢你啊 ，Jump。不客气，加油 ，Jump。这么好的机会，怎么可以错过呢？嘿嘿嘿嘿嘿嘿。这个贪心的工人啊，也马上来到了河边。就是这里了。我砍砍砍，嘿嘿嘿，树木快点倒下来。我砍砍砍，嘿嘿嘿，河神快给我出来。我砍砍砍，嘿嘿嘿。哎哎，哎呦喂呀，哎呦喂呀，痛痛。哭哭，我的斧头。河神，我的斧头掉到湖里面，我没有斧头可以工作了，大哭哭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啊！你等等哦。你的斧头是这一把吗？嗯没有错，女神，我的斧头就是这把金色的斧头啊。嗯，那这把是你的斧头吗？咦，女神，你不要开玩笑了，这把斧头又破又旧，怎么会是我的斧头呢？你说谎！我没有说谎啊！我最讨厌说谎的人了，快快！早知道我就不要说谎了，现在连一个斧头都没有，怎么会这样子啊？真的哭哭了啦！猴子与螃蟹，叮叮咚咚，轻轻锵锵，啊呜啊啊呜，叮叮咚咚，轻轻锵锵。啊呜，母鸡！突然觉得肚子好饿哦。你有什么东西可以吃啊，母鸡？啊，有了，这边有一个柿子种子。哎，这么小，根本就吃不饱吗，母鸡？一个饭团这么大一个，眼一急呀，脖一缩，赶快回家吃饭喽！嘿，嘿，奇怪了，怎么推不动了呢？哇，这个饭团好大哦，吃了它肚子就不会饿了，母鸡。不行，不行。这个饭团你不能吃。哦，原来是螃蟹妈妈呀！拜托，分我一点饭团嘛！不行，不行！如果你把饭团吃了，那我的可爱螃蟹小宝宝怎么办呢？不然这样好了，我用我这个柿子种子跟你交换你的饭团。咔咔。不行不行，你的种子啊根本就吃不饱。螃蟹妈妈，你听我解释啊，母鸡，如果你把这个柿子种子种在土里面的话，你要细心的照顾它，帮它浇水，母鸡它就会长成大树，这样就可以结出很多好吃的红柿子了，母鸡。好像有点道理。好吧，我就用这个饭团跟你换你的种子，来给你。啊，没想到螃蟹妈妈这么好骗。咔咔咔咔，太好了！有了这个种子啊，宝宝们一定会觉得很高兴的。咔，种子快发芽。种子快发芽，种子快点长出嫩芽。哦，妈妈，
发芽了，妈妈！哇哦，嫩芽嫩芽快长大，嫩芽嫩芽快长大！如果你不长大，我就要把你咔嚓剪掉哦！哇、哦，妈妈妈妈，长大了，长大了！哦，大树大树。长得那么高又那么壮，妈妈说快长大，长出好吃的。哦，大树大树，长得那么高又那么壮，妈妈说快长大，长出好吃的。哇！妈妈妈妈，好狮子好狮子！哥哥哥哥哥，哦，太好了，有好多红狮子哦。快拆！妈妈，加油！快拆！妈妈，叮叮咚咚，轻轻锵锵，啊呜啊！好大的狮子树啊，母鸡！哎呦，猴子先生，原来是你啊！可是太高了，我们实在拿不到狮子啊！原来是这样啊，母鸡，就交给我吧，螃蟹妈妈。哦，太好了！让我来大显猴手，来，嘿下，嘿下，嘿下，嗨，哇，母鸡，哦，鸡母，哦，鸡鸡母鸡母，嗨，猴子厉害厉害，啊，厉害厉害，嘿下，嘿下母鸡，哇。一定很好吃，哇、哦，好甜的柿子啊，母鸡！猴子先生，也请你摘一点给我们吃吧。哦，好好吃哦，还有这么多的柿子，可以吃好饱啊，母鸡！猴子先生，你真的很自私耶，自己一个人吃得津津有味的，我和宝宝也很饿。猴子，坏坏坏坏，啰嗦死了，想吃是不是？嗯，这个色的柿子就给你们。妈妈，妈妈！坏心的猴子让螃蟹妈妈昏倒了。螃蟹的好朋友栗子、蜜蜂跟香蕉皮先生经过，看到了螃蟹妈妈昏倒后啊，很紧张叫醒了螃蟹妈妈。妈妈，起来，起来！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螃蟹妈妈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好朋友们决定要让坏心的猴子得到一点惩罚。他们来到了猴子的家中，要做什么呢？粒子炸弹攻击！噗！好烫，好烫啊！尖尖的，刺刺的，看我的！好烫，好痛，好烫！香蕉皮。四脚朝天，哎呀，哎呦喂呀，好痛又好烫，好难过。坏心的猴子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也去向螃蟹妈妈道歉。后来大家也都一起分享柿子树，猴子不再伤害别人，大家也一起互相帮忙。给你吃。好吃吗？嘎嘎，好吃好吃！母鸡，妈妈，妈妈，好吃好吃！妈妈还要还要！猴子棒棒，好吃！啊啊啊啊啊！妈妈，我还要！妈妈，嘿嘿嘿嘿嘿嘿嘿！待会吃不够了，我再去摘给大家吃啊！啊，太好了！猴子帅帅，猴子帅帅，帅帅帅帅。母鸡，年兽的故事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深山里面住着一只怪兽，这只怪兽。平常都躲在山洞里面睡觉，只有在除夕夜的时候才会出现找东西吃。
来去找东西吃。嘿嘿，哈，鸡鸡鸡鸡，好吃的鸡。呀呀呀呀，好吃的鸭。牛牛牛牛，好吃的牛。羊羊羊羊，好吃的羊。嗯，嘿嘿嘿嘿嘿。鸡鸭牛羊我不放过，山珍海味都入我手，大口大口吃下肚，大人小孩都怕我。嘿嘿嘿嘿，哎，呀！这只怪兽啊，还会把所有村民的房子弄得乱七八糟的，因为它一年只出现一次，所以大家都叫它年兽。每年的这一天啊又到咯，所有的村民们又开始大包小包的准备逃命。哎呀，除夕又要到了，大家快逃啊，赶快逃命啊，等年兽离开再回来吧。这个时候，村子里来了个老乞丐。哎，你真是来的不是时候啊！来来来来，这个馒头给你啊！今天晚上年兽就要出现了，赶快跟我们去躲起来吧！哈哈哈哈，我不怕。你不怕？你别开玩笑啦！哈哈哈哈，不过，如果你愿意把你家借我住一晚的话，我一定可以帮大家把年兽给赶跑的。我看呐，你就不要冒险了，年兽很可怕的。我自有办法呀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既然你那么坚持的话，那我家就借给你住，我要赶快去躲年兽啦。你自己小心一点呐。再见再见。再见呐。哎呀，时间也差不多了。年兽应该快来了，我得赶紧准备准备呀！啊，啦啦啦啦，贴红纸，啦啦啦啦，贴红纸，啊，这边贴一张，嘿，啊，那边贴一张，嘿，啊，啦啦啦啦，拿珠子，啦啦啦啦，拿珠子，哎呀，这边放一堆，哎，那边放一堆呀，哎呀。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该进屋里去喽。老乞丐已经要把赶走年兽的东西准备好了。那年兽呢？肚子又饿了，哎，嘿嘿，再去大闹一场。哎，那户人家的灯火居然还亮着，真是大胆。就从那一家开始闹吧，嘿嘿，鸡鸭牛羊我不放过，山珍海味都入我手，大口大口吃下肚，大人小孩都怕我，嘿嘿。年兽走到了老婆婆家外，看到了门上的红纸，发出了强烈的光芒。哎呀，我的眼睛好痛啊，好痛啊！哎呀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你终于来了，我等你很久喽。老乞丐穿着红衣，拿着火把。点燃竹子，竹子发出噼噼啪啪的声响。这奇怪的声音是什么啊？我再点！哎呀，太可怕了！救命啊！你别走啊！我还有很多竹子呢。隔天啊，所有的村民都回来了，他们发现村子
好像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呢。奇怪，年兽是不是没来啊？对啊，所有的东西都好好的耶。我来去看看老乞丐有没有事。老乞丐，老乞丐，奇怪了，老乞丐怎么会不见了呢？原来年兽怕红色，也害怕竹子燃烧的声音。从此每到过年，大家就会在门上贴上红色的春联，穿着新衣点燃爆竹来赶跑年兽，也会互道一声恭喜，祝福平安。慢慢的，这就成为了过年的习俗咯。光脚丫的女孩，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脚丫，没有鞋鞋，冰冰凉凉，光着脚丫踩地上。大家好，我是左安。哇，秋风一阵一阵的吹着，一片一片的落叶飘下，哇，好冷哦，冬天好像要来了耶。可是我的雪靴不见了，该怎么办呢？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脚丫，没有鞋鞋，冰冰凉凉，光着脚丫踩地上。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脚丫。诶，哦，有报纸耶。对了，如果我把报纸折成鞋子，这样子冬天来的时候我就不怕啦。光着脚丫的左安在身旁的枯黄的草地上找了几张报纸，用报纸折成了鞋子。这位天真的小女孩一边折着一边唱着歌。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着呀。太好了，鞋子折好了，这样子冬天来的时候我就不怕喽。哎，放入一些稻草，再放入一点点枯叶，这样子冬天来的时候啊，一定会很暖和的。左安自己做的鞋子，他小心翼翼地把脚丫放到报纸做的鞋子里面。好温暖的鞋子哦，等天气凉一点再穿好了。该回家咯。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脚丫。左安在回家的路上看到了一只冷到全身发抖的小老鼠。小小女孩光脚丫，好冷哦，冷哦。小老鼠乖乖，不怕不怕。我好冷哦。来，你进到这个温暖的鞋子里面就不会冷咯。的鞋子哦，哇，好温暖，好舒服，好柔软哦，很温暖吧？你好好休息，不怕不怕喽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不用客气。对了，
为了要谢谢你，我准备了一个好大好大好大的 cheese 要跟你分享哦。谢谢你。哇，好香的 cheese 哦。冬天来了，左岸把一只鞋子送给了老鼠，他开心地离开。快到家的时候啊，突然听到一阵叽叽喳喳的声音。哦，原来是一只小鸟从树上掉了下来。救命啊，救命啊！小鸟乖乖，别怕别怕，我的家被风给吹掉了。阿啾，好冷好冷哦。别怕别怕，进来立陶吧，里面非常温暖的哦。好舒服，好温暖啊！哇，好舒服，哇，好温暖，哈哈哈哈，好幸福啊！很温暖吧？你可以在里面度过整个冬天哦。嗯，谢谢你，小姐姐，我也要谢谢你，我想要教你唱一首好听的歌曲哦。好啊，听好了，嗯。我得请着小鸟一起补回来，我得请着小鸟一起补回来，要换你喽！一二三，我得请着小鸟一起补回来，我得请着小鸟一起补回来。好有趣哦，谢谢你。嗯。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着呀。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着呀。哇！报纸做的鞋子真的好温暖哦，不过跟别人分享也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哦。小鸟儿跟小老鼠一定可以舒服地度过每一天的。嗯，气死好香哦。我得请着小鸟一起补回来，我得请着小鸟一起补回来。这首歌也好有趣哦。冬天来了，冬天来了，小小女孩光着呀，没有雪雪比她亮亮。嫦娥奔月。在很古老的时候，传说天上有十颗太阳，照着大地的百姓们都热得受不了，农作物也都长不出来，大家过着贫苦的日子。这时候有一位英雄出现了。太阳红，太阳大，十颗太阳我都不怕，有我后裔来射下，看你老天爷怕不怕。神射手，神射手，咻咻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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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，喂，哈婆婆，赶快让开，我要把第十颗太阳射下来。不行，如果你把第十颗太阳射下来的话，大地就会变得乌漆嘛黑的。哦，也是哎，好好，那我就饶了哈婆婆。啊？不是不是，我是说就留下第十颗太阳照耀大地吧。后羿射下九颗太阳之后，变成了英雄，成了大王，住进了皇宫之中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我家多么的气派啊！还要告诉你们，我还有一个漂亮的老婆呢，嫦娥。嫦娥，我回来了。我来啦！大浪哟，大浪哟，后羿的老婆是我。大浪哟。仙女美如花，大浪哟，大浪哟，优雅窈窕，身材好。大浪哟，大浪哟，嫦娥九十岁，当当当当当当，掌声鼓励。后羿，嫦娥，后羿，嫦娥。我问你，我厉不厉害？厉害。我帅不帅？帅。那我可不可以长生不老？当然，只要世人最后都会离开的，又怎么能够长生不老呢？哎，
我可是后裔耶，有钱又有美丽的老婆，那要怎么样才可以长生不老啊？嗯，有了，我听说西天王母娘娘拥有长生不老药，在昆仑山的那一头，可是路程是相当危险的。哎呦，你怎么现在才告诉我呢？哎呀，危险！我可是后裔，怎么会怕危险呢？好，不说了，我要立刻出发。后裔，后裔，哼，又丢我一个人在家。就这样，后裔前去昆仑山，经过了火堆、深海、冰霜，终于来到了昆仑山，见到了王母娘娘。后裔，你终于来了，你怎么知道我要来？我是王母娘的娘，我什么都知道。王母娘的娘，我想要长生不老，请你给我长生不老仙丹好吗？后裔，你经过了层层的考验，来到了昆仑山。好，我把仅存的两颗长生不老之药送给你，让你跟嫦娥可以一起长生不老。让我找一下。啊！来，后裔，交给你了，你就赶快趁热吃吧，啊！谢谢王母娘娘。哎，是王母娘的娘。谢谢王母娘的娘。嗯，太好了，我得赶快告诉嫦娥。嫦娥，该修指甲。嫦娥，嫦娥，我找到长生不老仙丹了。哇，太好了，后羿。你呀，赶快把这仙丹保管好。好，没问题。我要去庆祝一下了，拜拜。等一下，后羿，后羿，哼，又丢我一个人在家。后羿有了长生不老药之后啊，就变得非常的嚣张，常常欺负别人哦。后羿自从有了长生不老药后，脾气就变得很暴躁，而且还常常哼欺负别人。哎，这该怎么办才好呢？有了，如果我把长生不老药吃掉，这样子后羿就不能长生不老，而且大家就不会被欺负了。就这么办。原来长生不老药这么好吃啊！再一个。奇怪了，身体怎么觉得飘飘的？好像要飞起来一样。嫦娥，嫦娥，我肚子饿了，嫦娥去煮饭。嫦娥，后羿，嫦娥，你怎么飞起来了？我不小心多吃了长生不老药，我只是希望你可以对大家好一点。我再见了，后羿。嫦娥，嫦娥。后羿非常的懊悔，嫦娥就这样子一直飞，一直飞到了月亮上。后羿也改变了个性，不再欺负身旁的人。嫦娥到了月亮之后啊，也住进了广寒宫。这个就是嫦娥奔月的故事。长蛇宫紧张症。耶！嗨，阿光。暑假结束了耶！等一下，暑假结束了，应该难过吧？为什么？我告诉你啊，因为啊，我的暑假作业都没写，好开心啊！耶！等一下，你就要被老师骂了。哎，你们那时候什么事情这么开心啊？我跟你说，阿瓜说他暑假作业都没有写哦。天哪！暑假作业。对了，阿牛。那你暑假有没有去哪里玩？我今年有去泰国玩哦。我把那个蛇啊围在脖子上变成围巾，还有跟他接吻呢。哇，厉害的事情啊！什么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上课钟声响了啦，赶快进教室。哦，好。一大桌的东西耶！哇，你超强的，好强哦，棒棒！老帅，老帅，坐上。
道吗？我那个麻辣卷里面有麻婆豆腐哎！哇！各位同学，上课喽！我是你们这个学期新来的老师，大家可以叫我小优老师。起立，立正，敬礼。小优老师好。同学们坐下。同学们很有礼貌哦。哎，那暑假刚刚过，今天我们就来分享一下暑假的时候大家都发生了哪些事呢？刚刚老师发现有一位同学口才好像很好哦，老师走进来的时候他还是一直讲话，那我们就来给他机会分享咯。阿牛同学上台分享一下。上台分享？天哪，虽然我平常很喜欢说话，但是很少上台说话哎。而且你看，现在全班都静悄悄的，全班的目光都集中在我身上，一想到我就浑身不自在。阿牛同学可以上台喽，你去啦，去啦，快点啦。还好不是我。你作业没写，嘘，不要讲。哎呦，怎么办？刚想说的话瞬间都想不起来耶。哎呦，我的脚怎么抖得那么厉害？阿牛同学，你很紧张对不对？好吧，那让你回家准备一下，明天再来分享哦。谢谢老师。那一天回家后，阿牛的心情就没放轻松过，他打电话给死党阿台找他求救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太太。哦，阿牛怎么了？哎呦，赶快帮帮我啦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少耍宝了啦，谁不知道啊，你最爱讲话了，只不过是台上跟台下的分别嘛，而且大家都那么熟了，不用怕啦。对吼，大家都那么熟了，我在怕什么啊，不过是换个场地而已嘛。对啊对啊，还有啊，你就把想要说的话拿纸写下来不就好了吗？哦，对耶，拿笔写下来就好了哦。对啊，谢谢太太。拜拜拜拜。他坐在书桌前摊开纸，可是脑子又是一片的空白，一句话也写不出来。隔天，阿牛红着眼睛带着七上八下的心情来到了学校。阿牛同学可以上台分享咯。这么快哦。好啦，你不要紧张，我告诉你一个小秘方，你再手心画人，握紧拳头，吞下勇气，加油，不怕了。写人吞下去就不怕了。谢谢呱呱。不客气。还有啊，阿牛，你把手打开啊，然后呢放一个10元硬币在手掌上，抓起来就变勇敢咯。太太，哇，这边有50块耶，那应该更有效哈。不对啦，你这个是50，10块给你。谢谢台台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也可以把台下的同学都想成石头馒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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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不怕了。石头馒头，石头馒头，就不怕了。对对对。好。为什么是石头馒头啊？各位同学，我今年，我今年暑假有去。去哪里？支援。我今年暑假有去泰国玩。泰国有很多很多的石头馒头。泰国有很多的石头跟馒头。石头跟馒头？泰国有很多石头跟馒头。阿牛同学，你还是很紧张对不对？来，老师这里有秘方，回家照着这个秘方练功，明天就可以上台分享喽。阿牛回家后照着老师的秘方练功，隔天站上讲台，完整的分享了暑假的故事。以上就是我的暑假生活。拍拍手。阿牛，你好强，超级强，世界强，宇宙强，强强强强。没有啦，
我啊，只是照着老师的秘诀练功，就可以很勇敢的上台说话咯。哦，老师，我也要那个秘诀。我也要。阿牛同学，刚刚表现得非常好哦。其实啊，阿牛同学只是准备不充足，所以啊，脑袋里面空空的，当然就什么话都说不出来咯。可是啊，阿牛自己搞不清楚，以为是得了紧张症。原来是这样。所以啊，只要老老实实的准备，脑袋里面有东西，信心就会跟着产生啦，当然就可以勇敢的站上台。谢谢老师。老师，你还没有秘方，我也要。哦，老师这里还有一份哦。哦，那给我老师，给我。喂。哎呦。和尚挑水。太阳真温暖，来练功好了。练完了，呵呵，口好渴，喝个水。咦，呛，没水了，来去抬水好了。走。山下的山泉真好喝，和尚我来去抬水喝。叩叩叩叩叩叩，锵！叩叩叩叩叩叩，锵！到了，真好喝。走喽。山下的山泉真好喝，和尚我立马回去喝。叩叩叩叩叩叩，锵！叩叩叩叩叩叩，锵！到了，喝水喽！喝喝喝喝喝喝喝，真好喝，喝光光了。真的哎，不知不觉已经中午啦。一起念吧。哇，中午的太阳真舒服，来练功吧。口好渴，喝个水。咦，被我喝光了。锵，没水了，来去抬水喝。走。嘿，走了。山下的山泉真好喝，和尚两人抬水喝。口口口口口口锵，口口口口口口锵。真好喝。走了，山下的山泉真好喝，两人立马回去喝。口口口口口口锵，口口口口口口锵。口，喝喝喝，我一口，你一口，喝喝喝喝喝喝喝，喝光了。
两个今天念经可念得真勤啊。真的哎，念着念着已经黄昏了。那我们一起来念经吧。嗯。太阳真美丽，来练个功吧。嗯。哇！呵，哈，呵，哈，哈，呵，呵，呀，一，叫叫叫！练完了。来喝个水吧。咦？被我们喝光了。没水了，那谁要来去挑水喝呢？嗯，好。你去？为什么我要去？我干嘛要去？那叫谁去？谁要去啊？喂喂喂喂喂，你们看，一个水桶只能一个人提，当然是一个人去啊。一根扁担只能两人搬，当然是两个人去啊。那三人呢？锵，你考倒我了。算了算了算了，不要去不要去，我不想喝了。